，hero，到底是 hero 啥？就是等下 hero 要来， hero 要来，对，就是 hero 要来。哦好，你知影我咧讲啥无？我毋知。听到朋友敢毋知影咱咧讲啥？你等下就知影啦，听到朋友啊，你就来听落啊，安尼就咱继续听落去。大家好，这是公司大家大开的 Podcast 节目，来听我白边，我白边。来节目会透过对话来小解一寡生活上的台语词，还有甲观众朋友写批用台语念出来，咱来欢迎今仔日的出名人，欢迎。大家好，我是 Hiro。你有 get 到阮要创啥呢？这是应该哦，我的名本来就是我上开始拍片的时阵，甲别人小介绍我家己的时阵，就是 Hiro。但是你念起来的时阵足顺的，无就是我会讲，所以要讲两介吼，我是 hero。无我的 Hiro 是我本名内底的迄个字 hero 日本发音嘛，发音了就 Hiro。你影片的介绍来一遍。皆さんこんにちは、今日もHiroが来ました。こんな感じ。听不出来掉。啊，都无 hero。我一直在听。伊收尾的时阵是收尾的时阵。そっちか。皆さんこんにちは、Hiro でございます。对啦，就是安尼啦。哎呀，了解。拄则我甲阮同事讲，等下迄Hiro要来，Hiro要来，你甲我熟悉，你落去甲我带者，因为阮头前有你的偶像嘛吼。伊就讲，我知，Hiro 嘛，另外一个讲，你讲啥？Hiro。多一个。我就讲，多一路。我就讲，等下就用这来开场啦。好，安尼请问迄个你倒位人？其实真侪人会误会讲我是日本人，那台语讲了好。对。也毋过就是呢，我其实是土生土长的土城人。土城，足侪土家啊，迄土城人，土家城的土城人。所以你有足食足侪土家啊？无啦，土家是外来人咧食的。啊无恁在地食啥？在地食，伊拄则我听出来。在地伫咧厝内底。食恁兜巷仔口迄档，还是食老母煮的安尼？在地伫咧厝内底食母啊煮的寿司啊。叉巴西就对啊。对啊。哎呀，我等下要看一下你吧。你真变态。毋是，我讲看，你拄则较变态。听明话你讲，你紧紧看阮的寒冬，无即摆可能无去啊。你到时阵看到你的精选呐。我的精选，对啊，因为你甲你的偶像见面呢，阮替你做一个见面会。我偶像见面安尼，我学历史我安尼学出来。你敢要看字？好了，听到恁听到遮的时阵已经袂赴啊，因为迄个寒冬已经过去啊。伊伫前一个录音是咱叫的，结果伊就伫遮完美的麦克，完美的耳机，这音乐个小小，真是挡袂掉啦。好啊，你想要问讲，你伫土城敢自细汉就讲台语？其实我平常时伫咧厝内底，阮爸甲阮妈甲我讲的是讲华语。敢若阮阿嬷甲我讲话时阵讲台语。刷落来就是大汉了，我就真爱看迄8点档嘛。对。学伊要安怎讲话啊？一支烦恼话啊。你安尼会造出来啊？我拢听无你在讲啥呢？阮18无看过。对啊。敢安呢？阮18岁甲19岁拢看就是别项的。好啊，伊别讲。行。伊等下甲咱拍边啦。想要请问讲，你的日语哪会遮强啊？自细汉时阵就最爱看日本的漫画，拍电动的时阵嘛会算嘛，看到足侪日文啊。也毋过就是呢，我是为大学2年开始选日语课来上。是选修还是双主修迄种？双主修迄当阵是爱规班头前几名才会使选，因为我大学1年的时阵拢咧算。就无拼到前几名，无拼到双主修。咱这迄落看起来这趣味的，一定是带头算的迄个。带头做山工啦。这山工是等下要讲啊。为虾米想要选修这个日语？因为自细汉就看漫画，拍电动就足介意日本文化。想要去日本耍，想要去日本耍的时阵会使讲2句啊，所以就选修本地是念广播电视啦，就想讲吼，敢若念一科嘛，无聊，就想讲外语嘛会使学起来。所以是毋是佫是一个天才型的人来到咱迄度？无咱这个语言天才呢？我平常时人是讲我天呐，天才无啦。
但是就凊彩算一下，就日记就雄做厉害啊！无啦，迄是了去日本山港度假的时阵，伫咧遐生活，平常时甲同事讲话，甲朋友讲话，拢是一定爱讲日语。我是感觉迄大学毕业的时阵，会去日本的考试，迄日级嘛有过，结果去山港度假的时阵，拄开始是完全讲袂出来。是哦，嘿，是生活半冬了，雄有一日我发现看电视的时阵，我毋免看下骹的字，我毋免看字幕，哪会听有？就听有啊，因为有一工就安尼，通我也想你想有，因为有一工就通啊。雄有一工就雄，我伫咧拍片的时阵会甲大家讲吼，这又叫做日本語だ嘛，就是讲吼，你伫咧思考的时阵爱改作用日语。对嘛，甲咱台语共款，甲台语共款，你若是拄仔开始学一个新的语言的时阵，你会先伫你的头壳内底用华语先想一遍。迄语法就毋对啊。语法就毋对，安尼足慢呢，先想讲要安怎反过，反过了要安怎讲，佮讲出来。拄仔开始一定是安尼。学久了吼，就会开始你的头壳内底家己咧想，家己咧讲话的时阵，就会用另外一个语言。这练习我是感觉真重要啦。了解。安尼想要请问，就是你安尼日语、台语安尼难咧讲即个台日晶晶体，是安怎想要用即个晶晶体来翕影片？对啊，你的台语阿达嘛，甲你的日本歌阿达嘛是当时安尼南做伙。对，我本来要讲合作伙。我正是伫咧国外生活差不多10年，差不多2年前我甲开销甲公司四头路伫咧厝诶，想讲吼，刷落来爱准备倒来台湾，倒来台湾了有啥物代志？准备2年就对。准备2年，因为阮兜有饲猫仔，倒来爱申请。对，哦，这麻烦诶。一工较真开时间哦。是免使讲一集就是猫仔带。啥物啊？你毋知了？伫咧就是国外要带倒来有做一个物件爱申请。爱申请，爱注射，爱证明讲你有饲超过1冬。了解。不过这会使讲一集，无啦，迄你老时阵你会使出足侪集诶。伊会当翕影片，小白。お願いします。お願いします。ぜひ。继续准備2年，過來。準備2年的時陣，想講平常時若無咧做頭路，伫咧厝內底營營嘛無代志，就想講做一個代志。厝內底要倒來台灣要準備嘛，真久無生活伫咧台灣，就想講吼來熟悉一下平常時網絡頂懸的演算法是安怎咧行嘛，安怎咧算嘛。大家啦。所以，大家啦，即係日本手打時間。大家啦，所以就講哦，趁營營的時陣啦，來拍一寡片啦。嘿，拍片迄內容啊，安怎想出來？所以你是當下想要做自媒體的工課喲？其實嘛毋是，是因為我伫咧平常時正正的工課當中哦，做行銷做真久。然後呢，倒來台灣了哦，無確定敢會使做行銷的工課，就想講吼，倒來正正先拍片啊，試一下啦。若是我煞來要做即款的工課，我佇咧台灣佫無經驗，就想講無試看覓啦，甲我家己撒出去，甲我家己撒出去，甲我家己撒出去，撒入火坑內底，試一下水溫看有燒無？落海安尼，車落去，目屎乾的，家己落海。你確定是阮乾目屎，還是你乾目屎？講起來啦，就嚴一點，嚴一點。你敢有甲人討論，就是你要翕的內容？我平常時伫咧厝內底是甲阮兜的雀哥討論。雀哥是啥 ？ChatGPT 是毋是？乒乓。超答成功。好啊。我靈感 idea， 我平常時是伫咧生活當中會出來的。譬如講，我有一擺就是我頭殼有淡薄疼，就咧食藥的時陣，藥的日本話叫做苦蘇里，我就想講我有一個阿姨的名叫做蘇里阿姨，我就用伊生活過了足苦的苦蘇里來小解苦蘇里這個字。就差不多攏即款感覺啦，就生活當中會拄到的物件，莫去電視，
日本话是应该安怎讲？即个字甲咱台语是要安怎念做伙？嘛是讲拄啊好，正伫咧日本的公司做工课的时阵，内底嘛有中国人嘛。咱台湾人之间爱讲话的时阵，为着可能有一寡八卦是秘密，唔爱互人知的时阵，就会用台语念做伙。语就出来啊！无爱注意哦，伊若是广东迄边的人，伊可能会听有哦。伊遐有一寡闽南语是。对，有可能。抑个有就是讲吼，正伫咧日本唱卡拉 OK 的时阵，我真爱去。朋友嘛会点咱华语歌，嘛是台语歌，拢会点。点歌的时阵，伊迄字幕顶悬会写日本话，迄叫做卡塔卡纳。我就发现讲吼，日本话来标咱台语的时阵，足准的。对。所以讲吼，咧拍片的时阵，我有感觉，毋管是拍片还是出来做生意嘛，是共款。你一个人爱做一款代志，互别人看到的时阵，就要做别人无做过的代志。我正是有看过人用英语甲台语念做伙做台英正体。有啦，那迄个。也毋过我就是无看过台语，较少看到人用台语来讲话。所以迄个时阵就感觉无咱来试看卖 idea 就出来啊！甲我上介意的日语，甲阮阿嬷自细汉教互我的台语念做伙，会当用嘛，会当用即款方式来熟悉大家，我是感觉真欢喜嘛，足骄傲的。哇，有够感动的啦！对啊，我感觉有一个代志呢，你看前期查某囡仔伊就会讲是阿公的感情，若是查甫囡仔就是阿嬷的感情。你会记咱 Kevin 无 ？Kevin 嘛是阿嬷呢，嘿，对无？所以查甫的就会翕阿嬷的感情，查某的就会翕阿公的感情。咱两个人一个经一个阿公，一个经一个阿嬷，安尼好无？会当。好，安尼想要请问迄落，你即个名词啊，网友敢会使就是点菜？我想要知影迄个水稻，敢会使？平常时若是我较无灵感的时阵，嘛会看网络顶悬的朋友的老话，有的朋友会讲哦，歹势请问一下，我若是去日本佚佗的时阵，我要去买物件是要安怎讲？我要去买咖啡的时阵应该安怎点？然后呢，我就会为内底吼去拣一寡平常时讲起来较简单的，较好记的，敢会使用咱台语来记。即款的，我的影片较毋是讲哦，真正爱互咱，嘛毋是讲专门互要学日本话的人来看来听，其实是互希望讲互咱平常时拢会讲台语的人来看我的影片。我其实是看快乐的，散播快乐，散播爱，会感觉平常时无咧讲日语，或者是无兴趣。也毋过可能会去日本佚佗，即款的朋友，若安尼用我台语的影片来感觉，哪遮趣味？因为安尼产生趣味了，来学日本话安尼，我是感觉足快乐的。袂歹哦。好，你想要请问讲，就是你旧年10月份开始啊，我看你的字幕就开始变做是台文的呢。你原本是华语的，结果变做是台文的。请问你敢是特别去学这个台文？讲到这项代志，我毋是感觉足新奇的啦。自我开始拍片以来，伫网络顶悬嘛，拄着真侪人。对啊，阮就是网友啊。拄着真侪网友对吧？然后呢，就会互相分享讲咱学过台语的故事，咱学台语的心路历程。对，就足侪人伫咧分享吼台文。我感觉吼，差不多是伫咧我拍片差不多半冬的时间，看到台文，看到台语的历史。伫这过程中嘛，会想到咱阿嬷对台湾的爱情，感觉有一天我就雄雄感觉，我对台湾爱情感觉直直伫咧心肝内一个角落，要无雄雄向飞开啊，给揪出来呢，飞开啊，揪出来，这感觉，就安尼雄雄真实的感觉。对，然后就伫咧看咱教的，阮教的，美丽教的分享对吧？伊讲咱的，表示是伊甲我的。咱教的，咱教的分享啦，感觉哦，原来咱台语会使遮水，真的。然后我就感觉吼，我即马嘛是有淡薄仔迷障嘛，那有淡薄仔影响力的时阵，会使吼，甲即个咱水水的美丽台语甲学转来，就感觉吼，然后呢，我嘛会使，我伫咧拍我的直播的时阵嘛会使去练习用台文。安尼你敢是甲教的学台文？淡薄啊。伊拢有看呢，伊伫下骹拢留话，迄饲迄爱心嘛，拢有看到伊呢。阮两个就是网友见面会，阮两个拢是教的迄
重点是笑的袂中。伊若写我就会看着，我若写伊就会看着，阮两个差不多拢对前对后安尼。对前对后好康到小本会来哦。还会有新的物件安尼。对。那个支持者。安尼看起来老话比咧台文嘛有增加呢，是毋是？你的台语观众就变济啊？讲到咱台语观众的部分啊，其实我一直伫咧拍片时阵，因为我之前做行销的，我一直咧试讲吼，啥款的片较侪人咧看，是应该讲台语。爱写台文，还是讲用日语放在头前会较厚。有一天我就想讲吼，差不多我开始拍片9个月的时阵，我就想讲试看卖。自迄刚开始，我甲我影片上头前放做台语。自迄刚开始，我感觉我的变落，香个变落，迄平常时平常时差不多几百人咧看。自迄刚开始，香就1000人、2000、3000安尼变落。对，因为真趣味，就像你讲的，无人做这个物件，你做的是有独门国市啊，国门独市啊，我讲真的，对啊，国市呢，所以这一定是真趣味。但是你做这件代志，你敢会做烦恼？因为近年大家拢讲台语是较无人看的物件。其实咱细汉时阵嘛，会感觉吼，平常时同学还是老师拢较无咧讲台语。伫大汉时阵吼，家己雄开始看电视、看8点档的时阵，感觉台语嘛真水嘛，讲起来开口就好诶啊。就说歹啦，很好啊！而且甲日本话、甲日本国南做伙的时阵，讲起来，感觉迄开口嘛真好、真赞。应该是对我来讲，甲别人做共款诶代志，较无聊。所以讲，伫咧平常人的感觉内底，可能较少人咧听。毋过对我来讲，嘛是一个机会啦。因为较少人咧听，像恁拄仔讲的国门独市。对，好厉害呢。对吧？语言天才，就会使随学起来。国门读书的时阵，就无竞争反正嘛无竞争，我的特色嘛，较侪人会。咱台语考啊，愈来愈大。你大量来看，讲伊要来台语考啊，伊毋是台语正体，无伊不咧日语考啊。我台语正体，我搁一摆啊，我搁出去啊，我搁一摆啊，我搁出去啊，我搁一摆啊。恁想要请问讲会晓日语对这学台文，你感觉敢有帮助？讲到这个问题嘛，有真侪网友伫老话的时阵会甲我问，我是感觉吼，会使日语的时阵来讲台语的发音的时阵是有帮助的。因为其实咱咧学台语的时阵啊，尤其是啥物录音，譬如讲录音，真侪人发袂好势的时阵，若是讲平常时伫咧学日本话的时阵，会有学过录音的。咱来学台语的录音实在较简单。了解。头拄仔你有讲到，就是网友的老话，敢有啥物你印象较深的，咱敢有分享？要讲到咱印象较深的老话吼，应该是。你拄仔要讲打卡啦？大概。要讲到印象较深的老话，应该是3不5时有人走来甲我讲，你这日本人哪台语讲遮好？我实在是。我感觉这是学了你欢喜呢，表示你的外乡甲日本人共款缘投呢。安尼哪会遐人甲我讲话啦？今日食糖啊你！我食很破呢。我嚟讲，你的名对我来讲就是做引导的意思呢。Hiro，因为有一出日本的电影做有名，内底男主角叫 Hiro。你知道我咧讲啥吗？我跳过。Hiro 就是一出日本电视剧做有名的，迄个人真已经无伫，所以就是 Hiro， 我听到感觉引导啦。你再同个会抽5巴，好我就好。你在讲靠近。我讲倒来老的部分啊，印象较深的网友来甲我讲吼，因为看你影片，我常感觉吼，记日本话字变甲较简单啊。无想过会使用即款方式，即款趣味的影片会使学淡薄仔日本话，我感觉足特别的。看到即款内容的时阵，感觉足欢喜的，足感动的。对啊，我本来想讲，我点袂咧，哈哈哈哈！哎呦，迄个地势都那咧，砰，走一摆咧，你哪会使啊？地势用一款阴险的方式，放入去啊，伊就凶啊走一摆咧，对啊，就像拄只迄个梳理共款。对，苦苏里，我一个阿姨吼做梳理，伊细汉时阵生活了足苦的，所以吼，啥物件足苦的，药啊足苦的，足苦的时阵苦梳理。对，你看，大家都学起来安尼，这个表情，细汉毋是有一个啥物？你知影放啊？英语要怎讲 ？mosquito， 对，是安怎？哪像去互气毒毒着安尼？哪是气毒啊？气毒甲无甲尖。无迄当中，我就是看广告，伊在安尼笑，想讲
哇，都趣味的呢。那是学吉他的语言嘛，使安尼，结果你即满就是你就出这个影片啊。细汉咧读册的时阵，较无定着啊，想空想胖，爱想空想胖，想一寡有诶无诶来帮助我记忆啦。哦，我感觉这真好咧，安尼你会使加教阮，就是爱安尼啊。对啊，你会当加教阮教者，安尼阮自己的知识量就会变济。对啊，安尼想要请问讲，我有听讲你伫咧日本唱这个卡拉 OK 是摕100分还是几分？95，无100分啊，真悬啊呢！100分是机器人。我最近是 AI， 我最近伫咧迄 YouTube 顶管，我咧看这个影片，佮有啥物放假歌哦，看甲足激动的呢。刚确定要邀请迄个时阵，我就讲好，我就要叫伊唱歌。你有准备无？唱歌，敢会使唱出这个95分的实力？95分是倒一条？对，95分是倒一条。我找着歌使唱光辉。光辉好啊！你讲无情的命，无情的人，不如将阮放。我讲真情的命，真情的人，咱还有后世人。哇！连讲咱这就去唱歌，阮即摆要唱歌，对啊，阮即摆要去唱歌，台语团做大团，就去大安森林公园。交伊讲你啊交，交。听到没有人知影阿东的去甲阿东骂者哈，阿东伊迄工伫甲迄玉桥啊，佮有迄阿明学台语啊，佮有啥啊，我想袂记哩，但是因一阵人伫咧大安森林公园伫遐见面会的时阵，完全袂记哩黑白变即两个人啦，无要紧啊。阮记掉咧，记伫壁顶哈，去甲阿东讲啊，阿东有听到无？阿东啊，哪会知安尼？对，无招安尼。对，即摆佫加一个啊，即摆佫加一个 hero 啊，伊已经转来啊。人到时阵现场放消息讲，hero 无来，啊，摕一个牌啊写 hero 无来。啊，用伊迄啊，用迄 iPad 啊，安尼放伊大头像啊。hero 甲阮做伙，用芳，看起来怪怪。摕会使莫用芳啊。动词爱用啊。咱唱一条台语歌真好，咱敢会使教阮几句啊？甲唱歌有关系日语词咧。来分享一句叫做要来唱歌无？要来唱歌无？卡拉 OK 行かない？卡拉 OK 行かない？哈？行かない？行かない？这伊变做慢了，我是买付钱啊。我硬有付钱。卡拉 OK 行かない？行かない？卡拉 OK 行かない？写真行かない？敢要去做伙做啥物代志的时阵，后壁就加行かない。哦，所以我拄则迄个应用是对的。写真行かない？写真行かない？也毋过写真是一个名词。写真的动词毋是。爱用一个爱他对吧？譬如讲食事食饭，食事行かない。哦，食事行かない。日本行かない。公司行かない。哦，用变相亲，用变相亲。公司台语台行かない。哦，做伙去公司台语台，恁两个安尼啦。交引导行かない。卡拉 OK 行かない。交伊一定想袂到讲，伊录音录了，伊规个人的精神，甲耳卡应该就对，伊规个人的精神，甲伊的味，甲伊的味，甲伊温度，对，拢留伫咧遮。咱确定即集袂去用过啦。伊可能感觉咱真变态，变态日本語叫做変態。変態，我有看一出電影，変態仮面嘛，変態仮面啊，迄出真正真変態。好看，真趣味。后面阮拄则其实有逼玉桥讲出，你安尼是有淡薄仔变态，但是阮无录着，可能会当由我模仿互大家听。你安尼有淡薄仔变态。你安尼讲起来愈变态呢？定定有人安尼讲。你爱确定拢咧节目写使安尼呢？定定有人安尼讲。好，所以来是上重要的工商服务時間。皆さんこんにちは、ヒロです。对，我就是迄落的迄落。我毋是先生，我毋是老师。若是有人叫我老师，我就甲伊带落。我是互逐个学日语的好朋友。我家己即马嘛是认真学咱台语。若是皆さん对日语学习有興趣，會使來甲我追蹤者。甲你約者就對了。我約者，我即馬因為有會啊，我即馬有會啊，我即馬有會啊，走較慢無要緊。約會到就對嘛，你確定咧？你安尼緩呢？你確定邊仔迄人等下甲我罵無？啊，你影片敢有定期就是對啊，定時會出。
我平常时看我家己心情啦。看心情。若是今仔日因为即摆有会啊，定定吼，迄暗顿了，就感觉想要困，想要爱困的向就咪去。若是无咪去，平常是差不多拜一到拜五的暗时7、8点的时阵。拜一到拜五，逐工拢有，较含。若是迄工无咪去，体来才好啊。安尼差不多一礼拜咪去几工，5工。差不多。我有一家咧等，迄工想讲咧等，想讲无聊，结果迄礼拜真正无几集咧。对啊，无差不多。你是去倒啦？差不多一个月拄啊转来时阵，较无闲就较少。啊，平常时是差不多上少嘛有3集。你有拄过迄，譬如讲3集，还是讲伊等无3集，创来问讲，迄落你是走去倒？迄种的我会正经先甲大家讲，我下礼拜较无闲。哦，你行去互吹就对啊。对。哦。下礼拜较无闲，啊无明仔上先看伊早影片，看旧的。嘛是一个真有责任感的人呢吼。对啦对啦。我会感觉大家想我。对，一定的。耳孔痒痒安尼，所以就要正经先甲大家讲，我下礼拜较无闲。对。直接要推荐 Hiro 的一支片，伊内底有讲到阿嬷，用一寡做平常时遐的事来讲，看下来真的会起笑，会哭。真的，你去看，好，推荐，你著拍 Hiro 阿嬷就会有啊。哦，拍阿嬷好。对，咱迄个阿嬷，我应该是。阿嬷爱笑，毋当拍啦。哦，你安尼阿嬷还敲吹吼，哎，敲吹 Hiro 阿嬷，结果就找出一个叫 Hiro 阿嬷。阿嬷呢？哇！你有吹过？我是 Hiro 阿嬷。你有吹过吗？有诶一寡词就是关键字爱设定好呢。Hiro 阿嬷。Hiro 阿嬷。连讲你会使迄啊，装作阿嬷诶模样。我是 Hiro 阿嬷 ，Hiro 咪酱。有够古锥啦！过来你敢有想讲要翕什么款的影片，还是讲去什么款的创作？因为你倒来台湾了，风向足大的呢。倒来台湾了，除了正经拍迄款代志，正经体外过，搁较侪生活当中咧讲台语甲日语合南做伙做是影片应该增加。哦，有想要就是去演起来创啥无？你拄则？那是，阮拄则伫你插讲我要去。对啊，阮拄则伫插讲要去演迄台湾版游乐。伊要去演一个日本的路边人，啊，阮两个要去演迄光彩阿伯阿桑。搞到迄个角色咧，阿桑去做番啊，甲面包起来啊，啊，人就毋知是咱呐，啊，咱就喺里边啊，买菜啊，对吧？可能出虾就巧坏，可能导演叫伊较甜的。迄好像你卖讲话啊，卖差。我迄落啦，就叫讲，我敢有讲过你袂使安尼。我感觉恁真变态。伊拄则有骂阮讲你是咧哭，你是咧哭？对，伊前问我，因为你是咧哭，用肉条的声来讲。但是拄则遐济句内底，即句真诶有出来。条面你若无听到，即句哇一定有诶，哇伊教你再加出来加做破口。家己啊一直你是咧哭？可惜无录影。咱即集到底重点是啥？咱雄雄去走去啊！好，搁一个感谢迄个来阮的节目，互阮访谈。我应该是算是你转来的第一个节目对无？你还袂落回恁去进前，我就伫遐拍消息了。伊就讲我明仔来转去啊！哇，好啊，随约，你看，阮朋友见面会，伊一届今日见两个。后摆若去真正去卡拉 OK 来约者。好，无问题。好。安尼想要，那呢，今仔日的节目就到这，感谢大家收听，下礼拜请继续收听。出名人，请做问，多做来问，多谢大家努力。哇，高水咖！譬如讲啊，了解。对啊！你若有讲无要紧，我会甲你加掉，我会甲迄个所在加掉。多一个所在，你袂使出来迄个所在。这段我录入去啊，我会甲伊加。やめてく会使ださい。啦吼，会使啦吼。我问过边仔迄个人有同意安尼啦。多一个所在，看你想要加倒位。多一个所在，福利咧。应该速度更较慢者。控制啦。我影片的买种嘛是定定要甲我讲这，你讲伤紧啦，歹势你会使家己调，会使调1%。但是日语就真正是讲到足紧的。
对啊，因为感觉我家己又毋是日本语先生，毋是教日本话嘛。你若是真正要学日本话的时阵，你就去找先生，伊会好好甲你教，就用你较会当接受speed 对，速度。要学无正经的来讲，无正经来看我的，看紧的，感觉伤紧，家己调。上课上忝就看趣味的吼，这加去个 NG 可能来对，好，diss 网友，就要讲迄落改啊，迄落改啊，迄落改啊，迄落改。对啊，就免钱的，想要要求较济。你有钱也免写讲你付钱，你要偌万，我讲偌万。对啊，对吧？你是毋是？你有付钱，你爱偌万，提钱来讲，我就讲偌万啊。网友你若岛内后边人卖使用这种速度甲你讲话，这可能叫做你的歌是吹好袂？我是个歌手啊。教阮几句啊，就是甲唱歌有关系日语词咧。伊会讲我教你卡拉 OK， 做伙来去唱歌迄种简单的字句啊。一緒に卡拉 OK です。一緒に